大家好，欢迎回到一凡投资心得。今天的话题是对生活在中国大陆的朋友们才有意义的。讨论如何投资美股，美元汇率变化其实都是第二步的。第一步得先把人民币变成美元再转移出去。在中国大陆要开设境外账户，这些年越来越难了。尤其遇上疫情，人出不了国境，签证也办不下来，就更难了。所以今天想分享一位网友给我发来的邮件，他坐标上海，几个月前在大陆境内的汇丰中国，通过电话见证的方式开通了汇丰香港以及汇丰新加坡两个境外银行账户。在这里我要向这位朋友表示感谢，感谢他把办理的过程详细的分享给大家，按照他的要求名字就不透露了。他的这个方案完全是正规途径，不需要任何中介，带身份证到汇丰中国就可以办理。不过也必须满足两个最基本的要求，第一，必须拥有有效期内的护照或者港澳通行证，但是不需要有签证。第二，还必须有50万人民币的资金存入汇丰银行。如果你达不到这两条的话，那么他的这个方案你也实现不了了。接下去就具体介绍一下。第一步，开立汇丰中国的银行账户，这是指中国大陆境内的账户。坐标上海，这位网友是在2021年8月底在家附近的汇丰中国支行完成开户，带好本人身份证就行。到了那边就和客户经理说要开通汇丰卓越理财账户，并且要准备好50万人民币。汇丰中国的开户很简单，最多半个小时就可以搞定。除了人民币账户，你告诉汇丰的客户经理，你还需要开通多币种账户，美元、港元、欧元等等都可以，根据你个人的需求来定。客户经理会在电脑后台帮你勾选好，开户完成后会打印给你一张汇款途径的说明文件，这个文件很重要，要保留好，上面会显示你在汇丰中国的人民币账户、多币种账户等信息，这些账户都属于大陆境内的账户。汇丰中国之后还会邮寄给你一张有中国银联标识的实体卡片。接下来才进入正题，你告诉客户经理，你还需要开通汇丰香港或者汇丰新加坡的海外账户。客户经理会告诉你，入金50万人民币后才可以办理。所以第一次开户过程到这里就结束了。这里要补充一句，如果要开通美国或者英国的汇丰银行卡，需要提供签证才可以。只有护照没有签证是开不了的。汇丰中国的银联实体卡大概6天时间从深圳寄到了这位网友在上海的居住地址。在他入金50万之后，他又和上海支行的客户经理约了一个时间。这次见面时，客户经理让他加入了一个汇丰汇友会的微信公众号。在这个微信公众号里发送要开通汇丰香港或者汇丰新加坡的请求。微信请求发送成功之后，客户经理在他的电脑上一顿操作，然后告诉他2-3天之后汇丰香港和汇丰新加坡那边就会打电话给客户预约电话开户流程。接下去客户经理会给你做一个理财风险评估，还会询问你这50万的存款你打算怎么处理呢？需不需要购买一些理财产品呢？这里提醒大家，这一部分的过程是银行方面希望推销自己的理财产品，并不是开通汇丰香港或者汇丰新加坡账户必须要完成的步骤。所以这位网友的答复是暂时不需要，因为汇丰中国这边的客户经理他只是协助联系香港和新加坡汇丰那边发起开户，
你不买它的理财产品是不影响香港和新加坡账户的开立的。只要你50万人民币已经入金，就符合了汇丰卓越理财的规则了，就可以开设香港和新加坡的账户了。这里还有一点需要提醒大家考虑清楚，就是50万的人民币如何处置。如果在汇丰中国的账户上每个月的存款不满50万人民币，每个月就会产生账户管理费，大约是300元人民币左右，并且关联账户也会同时收取管理费，所以这笔资金如何处置要考虑好。这位网友是在汇丰中国的 APP 里面购买了一个月的大额存单，一个月的利率非常低，只有1%几。不过这样操作的话，资金就留在了汇丰中国的账户里，避免了被收取账户管理费。第二步，远程电话开立汇丰香港账户和汇丰新加坡账户，这个过程大约花了一个月的时间。和汇丰中国的理财经理会面之后的几天，需要留意手机是否有广州020开头的陌生电话。汇丰香港和汇丰新加坡那边会分别来电话，和你预约电话见证开户的时间。电话开户的内容就是工作人员通过电话采集你的基本信息，所以你要预留出大约一个小时的时间，在一个相对安静的地方完成电话见证开户，同时准备好港澳通行证或者护照。电话见证开户的过程是中文服务的，如果你英文够好，也可以直接用英文回答，因为最终采集表格的内容是以英文形式呈现的。香港和新加坡的电话开户所需要提供的信息基本上大同小异，如实陈述就可以了，基本上就是提供港澳通行证或者护照的号码。开通香港汇丰提供港澳通行证，开通汇丰新加坡提供护照。此外还需要提供的信息包括家庭住址、联系电话、工作是什么、工作单位的地址、工作的职位、年薪是多少之类，以及开户的目的，你大概在一年内打算入金多少港元或者是新元等等。唯一需要提醒的就是，当他们问你开户的目的时，你就回答说我要储蓄就可以了，可别说什么走资、炒虚拟币之类的。电话开户过程完成后，你需要留意 email 邮箱，会收到汇丰香港和汇丰新加坡发来的电子文档。你需要再次确认一下所有的个人信息是否都正确。这些 PDF 的电子文档是加密的，密码会在之前电话开户的过程中，香港和新加坡那边会事先告诉你，所以在电话开户的过程中也请你准备好纸笔。汇丰香港和汇丰新加坡的银行卡在办理过程中还有一个小的差异提醒大家留意，汇丰香港这边是不需要视频认证的，只需要你回复汇丰的电子邮件，把你的身份证正反面照片和你的港澳通行证照片以及你的手写签名照片等等，按照电子邮件的要求发送给汇丰香港就可以了。过了几天之后，香港那边会来电话通知你已经审核通过，是否你本人的意愿开立香港账户，你回答是就可以了，然后再等1至2周时间，你就会收到从深圳寄来的2封 DHL 快递，一个是汇丰香港的银行卡，另一个是汇丰香港的初始 PIN 密码函。汇丰新加坡这边稍有不同，需要在线上传你的护照照片和3个月内的中文地址证明，比如水电账单就可以，还有你的手写签字照片。在线上传的操作步骤，汇丰新加坡会通过 email 把链接发给你，按照邮件中的指引一步步在线填写信息和上传照片就可以了。工作人员审核完成后会进一步安排 Zoom 视频见证环节，具体流程新加坡方面会邮件发送操作说明给你，
这个视频见证的步骤也不难，大约3分钟就搞定了。就是需要你手持护照，把护照和你的脸拍进同一张照片，然后护照单独再拍一张单独的特写，视频见证就完成了。以上这些步骤完成后，汇丰新加坡那边会从新加坡分别寄来2封 DHL 快递，一封是汇丰新加坡的实体银行卡，另一个是汇丰新加坡银行卡的初始 PIN 密码函。这里还要提醒大家注意，国内的 DHL 会给你打电话，说你的银行卡已经到达海关，现在需要提供身份证照片，发邮件给 DHL 用于海关清关，然后网上支付清关费用50元人民币。这位网友说，他收到的 DHL 快递信封是被海关拆开的，好在里面还有一个装银行卡的信封，没有被拆开。他收到新加坡银行卡和 PIN 密码函，距离第一次到汇丰中国开户，整整是花了1个月的时间。第三步，电话激活汇丰香港银行卡和汇丰新加坡银行卡，并开通网银。拨打汇丰香港卓越理财客服电话852-2233-3322，这是一个香港的境外电话。拨通后选择人工服务，然后报上你的香港汇丰银行卡号。激活的过程中，汇丰香港会向你注册用的加号86手机发送验证码，并确认是你本人操作。激活卡片的时间是 T+1，第二天你就会收到香港繁体字的短信通知，你的卡片已经被激活。如果你不想拨打香港境外电话的话，也可以拨打汇丰中国的国内客服电话，然后要求客服把电话转接到香港那边。总之，先要打电话把卡片激活，然后下一步注册网银。在汇丰香港的官网上，右上角这里选择注册个人网上理财，选择银行账户，开始网银注册。这里有几点要提醒大家注意。第一，柜员机卡密码就是你收到的初始6位数 PIN 密码，千万不能输错3次。第二，用户名不能与之前汇丰中国的用户名相同。第三，身份证号就填写你的港澳通行证号码，选择一个令人难忘的问题以及保安问题，记不住的话建议用纸笔记录下来。网银注册好之后，用手机下载汇丰香港 APP， 然后用刚刚网银注册的用户名密码进行登录。接下来会提示设置你的流动保安编码之密码。这个流动保安编码之密码的作用是每次登录汇丰香港 APP 的时候需要输入的。另外，在网页登录网上银行的时候，也首先要输入流动保安编码之密码，然后才能够获得保安编码。保安编码是登录网银和交易时的密码。这里有一个小的区别，汇丰香港的卡是不带硬件密码器的，而汇丰中国的银行卡是有密码器的，所以汇丰香港的 APP 其实就是作为密码器的替代品，通过它来获得保安编码。下一步，关联汇丰中国账户和汇丰香港账户。登录汇丰香港网银，在我的银行里面找到新增删除国家和地区，下拉框找到 China， 然后网页会跳转到汇丰中国的网银页面，使用汇丰中国的网银密码登录，然后就成功连接了你的汇丰香港和汇丰中国的账户了。这时候你在汇丰中国账户里可以看到你的汇丰香港账户余额和概览，汇丰香港的账户里也可以看到汇丰中国的账户余额概览。下一步，进行环球转账。
汇丰香港账户初始的时候只有港币账户，没有多币种账户。首先在汇丰中国进行购汇，选择港币。当然了，这里要受到外管局每年每人50,000美元等值货币的限制。然后通过环球转账功能汇入你的汇丰香港账户，然后再将汇入的港币转成美元，这样你的汇丰香港账户就出现了美元账户了。这一步完成之后，以后你从汇丰中国购汇的美元就可以直接汇入汇丰香港的美元账户了。其他币种的操作也是这样。这里需要提醒的一点是，在美元账户开通之前，不要将汇丰中国的美元直接汇入汇丰香港的港币账户，这样系统会自动把你的美元转成港币，这里就会产生汇率损失，汇丰的汇率可不怎么友好。第四步，电话激活汇丰新加坡银行卡并开通网银。汇丰新加坡银行卡的电话激活以及网银注册操作流程总体都和汇丰香港类似。如果不想拨打境外电话，可以拨打汇丰中国的客服电话，让他们转到新加坡那边，这样可以省电话费。汇丰新加坡提供英文和中文两种语言服务。同样，报上你的汇丰新加坡银行卡号，新加坡那边会帮你激活卡片，然后就可以注册汇丰新加坡的网银了。具体操作和香港类似，就不再赘述了。汇丰新加坡同样没有硬件的密码器，要在手机上下载汇丰新加坡 APP 作为密码器。之后比较重要的一点就是关联汇丰新加坡和汇丰中国的账户，这样汇丰中国、汇丰香港、汇丰新加坡三个地方的账户就都打通了。至此，汇丰香港和新加坡的境外账户就都开立成功了，并且可以实现同名环球转账了。这位网友最后还分享了一些他对于汇丰银行使用下来的感受，供大家参考。他觉得汇丰的服务不算很好，比如理财经理经常会向你推销理财产品。另外，汇丰的换汇汇率也不够友好，比如有时 Google 查询的人民币对美元汇率是 6.38， 但是在汇丰换汇的时候会变成 6.41。 另外，他觉得汇丰对于虚拟货币的用户不够友好，比如如果是币安、海妖这一类的虚拟币交易所直接入金到汇丰香港或者汇丰新加坡的话，就会导致风控关闭账户，需要通过中转站同名卡中转才能够入金成功。还有一点就是开户成本比较高，大陆开户需要50万人民币，而且一直要保留最低的额度，否则每个月会收取300元人民币的管理费。以上是这位网友真实的个人感受，我也补充几句。我觉得他提到的这些问题其实都不算很特别，其他大陆可以选择的银行其实也都差不多的，比如换汇要增加费用，虚拟货币平台不能够直接转账等等。在大陆办理境外卡，这件事在将来只会越来越难。其实如果能够不出境，通过电话见证的方式就能够实现办理境外的香港卡或者是新加坡卡，就已经是解决了很多人的大麻烦了。好了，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再次感谢这位热心同时也非常细致认真的网友，希望他的介绍能够帮到大家。感谢收看，我们下期再见。